先把这个3颗螺丝拆掉，然后从中间这里从中间往边上拆，轻轻撬开。没隔那么久，它有个卡扣，这里看得到的，外表这里你看得到的，这里有一个卡扣，这里也看得到的，有卡扣都看得到的，豆腐，所以说拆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刀片不能下得太深了。这里又有一个，这里有个它有缝隙的，那这里又有一个看得到的，千万不能插太深了，插深了它下面是有扣符的哦。都看得到的，这里，这就拆开了。检查这个触摸的话，先检查这个线有没有松，还有这个，如果这里都没有松的话，还是没有用的话，那只能是把这个换掉。然后这样子把它挪开，把这个拔掉，这是有方向的，红色在打点这里，这一个箭头这里，把这些这个是 USB 的，是红端子，照着原来位置插回去。然后把 WiFi 天线拔掉，取掉下来就可以取出了。把刚收到的主板送回去，先把这2个插回去，这 USB 任何插一个都可以啊。这个插第2个，还有一条白色线。相对应的慢慢往里面推，对好孔位，把螺丝锁上，检查插上 WiFi 天线，这里，然后这是开关的，这是 USB 的，是红色的，这是白色的。然后这个是 USB 的触摸线，这是背光控制的12伏主板供电线，然后频线手对着白点对应箭头，然后把第4波码打上。